新冠又来了，多喝这杯水。最近感染新冠的人又开始多了起来，感染了的朋友有发烧的、发热的，也有一直咳嗽，咳了好多天都不见好转的。今天就教你煮一杯水，食材家里厨房都能找得到，方法也很简单。我们取白萝卜1段切成块，生姜3片，大枣4枚，枸杞15克，雪梨1个切块，一起煮水喝，能润肺止咳，大人小孩都能喝。如果症状比较严重呢，也可以遵医嘱用一些清热解毒的中成药，比如说像清凯灵软胶囊这种，它是2022版的成人流行性感冒诊疗规范急诊专家共识里推荐的用药，能够清热解毒、镇静安神。不管你是新冠、甲流、乙流，还是外感风热导致的鼻塞、流黄涕、头痛、发热、咳黄痰，又或者是病毒性感冒、急性咽炎、上呼吸道感染等，都可以用它来辨证治疗。这2个方法你记住了吗？